去。今年过年你来？对不起，我没抢到去你那边的高铁票。嗯，没关系啊，我们明年再一起过吧。今年我就跟闺蜜一起过了。我们已经异地恋3年了，有时候我也怀疑，爱情是不是会输给距离。异地恋最怕的就是过年，连拥抱都是奢侈的，感情也只能维系在一根电话线上。喂，你在干嘛？我在 KTV 唱歌呢。都有谁啊？我认识吗？陪我过年的人可多了，都有琴子、丸子、西贝姐他们。哦，我哥回家了，他给我带了好多东西呢。那你玩得开心，记得早点回家。哦，还有那个，马上轮到我唱歌了，我先不说了。怎么来的？你不是说没买到来的车票吗？我专门开车过来。那你怎么知道我在这儿？我什么不知道？你拿我手机干什么？闲着没事，我做了一个情侣定位的小程序，这样你每次去哪我才能知道，才能放心啊。你经常加班，我只能这样陪在你身边。嗯？我不要。那你知不知道我每天都是一个人吃饭？我知道。那你知不知道根本没有人陪我过年？我也知道。那你知不知道我很想你？我知道，我都知道。我们结束异地吧。这是没想到我们买了同款啊。嗯，你穿上挺好看的。这就是缘分啊。哪有什么缘分，都是我故意的。我觉得这件衣服还不错。是啊，真的挺不行。是吧，这件才刚参加没多久。哎，你换新电脑了？对啊。你也换新电脑了？对啊，这个简约又好看，而且电池大，续航久，看剧也方便。早知道我也买了16寸的。你就在对面，反正我们偶尔也可以换着用啊。那倒不用了。再多的巧合，遇上无心的人也是徒劳吧。团子，借你电脑投个屏。嗯，在我桌上，你自己去拿吧。这个应该是团子的了吧？啊，这不是我的电脑。连照片都是你啊！我们绕了这么一圈才遇到，我比谁都更明白你的重要。怎样知道男朋友是不是真的想和你结婚？听说人事的小美跟男朋友谈了3年分了啊？为什么？男方买房的钱都没存，总说过几年过几年，其实是压根不想跟他结婚。我开始担心他会不会真的没有考虑过我们的未来。这个月扣除掉给你买衣服，我打算存5000，你这个月打算存多少啊？还完信用卡应该没剩多少了吧？你怎么会欠信用卡啊？没事，快还完了。但心里最怕的是我为你筹划着未来，你却计划着离开。哇，小美结婚了。好美啊，他俺俩终于结婚了。你俩在一起都7年了，我这红包什么时候能送出去啊？我俩还早呢。对，两个人在一起开心就好，既没有存钱又觉得时间还早。看来他确实不想和我结婚，男方买房的钱都没存，总说过几年过几年，其实是压根不想跟他结婚。你有考虑过我们的未来吗？你觉得和我在一起之后生活质量有变得更好吗？哎，太晚了，睡吧。怎么会这个我自以为熟悉的人好像变得十分陌生。喂，多了一星期没交房租吧？再不交你们拎着搬走。房租？装什么傻呀。不好意思，我现在马上就翻开日记，我来处理。整理破碎，我说了今天交就一定会今天交，你搭着我女朋友干什么？以后这种事情不要麻烦。我意识到我自己从来没有交过房租。哇，
打游戏做图好流畅啊。喜欢吗？嗯。上次你打游戏抱怨用的电脑太差，我就给你准备了新电脑。我不想别的女生有礼物收的时候你没有。我才发现家里不管任何东西全部都是他一手操办的，我也开始体会他的不易。欠信用卡是为了交房租吧，没想到在一起之后我的日子变好了，却让你这么辛苦。说什么傻话，这次我没能交房租，其实是周转了一个房子的首付。这下我们终于可以结婚了，亲爱的林太太，嫁给我好吗？嗯，原来他计划里不是没我，而是想在婚姻里给我足够的安全感。要是我赢了，你明天要陪我一天。要是我赢了就分手。五六七八九，我要是赢了就得当我女朋友。可是我真的不适合谈恋爱。我不知道你经历了什么，但是我想照顾你。你怎么来了？我看你朋友圈了，你在外面吃饭要注意卫生啊。喏喏，今天又不过节，我要把以前的礼物啊都给你补上。哎呀，眼睛有点疼，你帮我看看信息。记得擦手，不然肚子要疼了。你比我细心多了。那当然啊，不然我怎么照顾你啊？我输了。我赢了，你是我女朋友了。我好像有点发烧。睡一觉就好了。我跟朋友有约，先走了。跟你交的方案一遍过喽，而且我年这种鸡毛蒜皮的小事，能不能不要跟我讲？烦人。又看我手机，你无不无聊？我输了。我赢了。好，我们分手吧。我以为他是来拉我出地狱的，我又赌了一把，结果是来告诉我地狱有几层的。我微信给你推的男生你怎么不加？我现在不想谈恋爱。补充条件，除他以外。哎呀，不谈恋爱交个朋友也可以啊。哎，就要到了，记得用防晒呀。这个是那个微信男生给你的哦。哇，很水润清爽哎，肤感也好好、哦。你看人家都用心，你不表示一下？嗯，同学，谢谢你啊，今天晚上就请你吃饭。你到哪了呀？你转身。你要请我吃什么？同学，可以把我微信推给你朋友吗？没问题。我看今天团子又来球场了，后天篮球赛在室外，那天太阳大，长时间晒太阳对他皮肤不好。我包一兜奶茶，帮我把它带给团子吧。我的女朋友是另一个素媛，不能接受任何身体的接触，不能接受晚上8点之后回家，不能接受她自己的美丽。但我知道他内心还有期待，他害怕一个人走夜路。哎，团子你皮肤真好。哎，我摸一下。就是啊，这么好看，真的这么严重干嘛？好看吗？在水上怕什么？来，
你们在干嘛？起码的素质呢？他说不要听到了吗？走，我们回家。有光照耀的地方就会有花开，而我拥有了属于自己的那束光。美丽无罪，我做你最安全的屏障。